戴口罩啦，戴口罩带你出门好不好？来，口罩戴上，别看了，口罩戴上。最近发烧咳嗽的人真的太多了，想着出门也给小孩戴一下口罩比较好，但是我买的这个感觉不是很适合他，有点大了，而且他也不是很愿意戴，老是动不动就用手把它扯掉。到菜市场后真的看见好多人都戴着口罩，上一次来基本都没什么人戴，然后我也就买了点鱼就回去了，真的不敢在人多的地方待太久。回来后做好饭，小孩就一直哭，就是看见你在旁边就得让你抱着，不过也还好，起码抱着他就不闹了。当妈后单手抱娃吃饭真的是家常便饭了。然后老黄这2天也是中招了，感冒咳嗽比较严重，所以他晚上就没有加班，带我们出来逛逛，买了一大袋零食，又买了奶茶。后面本来打算去店里面吃一下粉的，但是看到小孩困得不行的样子，这样子竖着背他又不好睡，就想着打包回去吃吧。没想到在回来的路上他就已经睡着了，这样子也能睡得着，真的一下子感觉他又可爱又可怜。